是你在你的床头那会儿一本书，就是书里面的。我说对。哟，然后这一次他妈因为别的事情来医院，正好碰到我，就出现开始那一幕，说要是没有人，都给我跪下。其实我觉得真的是医学科普，真的有的时候一看这个视频，没有给讲太多，但是啊，这2种咳嗽声音要小心啊，一个是跟拉锯一样。一个跟犬吠一样。如果孩子出现了，小心可能会有，就孩子咳嗽期间出这种声音，可能会是急性喉炎。别赌，什么都不赌，赶紧去医院听医生啊！因为急性喉炎可以说是儿童急症致死率极高的一个病了，而且在这个季节高发。